我那同学们都开上大奔了，我只能在这装猴子，少壮不努力，老大徒伤悲呀。还能说啥呀？都是累呀。哎呀，你看前面有只猫在出摊卖东西啊，咱们过去看看。呵呵，睡着了。喂，猫老板，醒醒！这梨怎么卖啊？这梨啊，这都是上好的雪花梨，100块钱一斤，嫌贵就别买。我去，你这什么态度啊？不买了。哎呀，这有只猫啊！大橘，你好。哎呦，来活了。哎呦，小孩你摊上事儿了啊！这不是一个小孩能解决得了啊！赶紧回去叫你家长去吧啊！快去。回来了，胖子，上哪玩去？你站住！你是干啥的？你是这个猪圈的吗？啊，回去走！你该回那个猪圈，回那个猪圈去！你串什么门啊？啊！有我在这守着，还想硬闯？你干嘛？你是不是你皮痒了？是不是？你找揍啊你！回去，快！咱闹着玩呢，你呲什么牙啊？你呲牙你吓唬谁呀？我是被吓来的啊！来，你咬，咬啊！让你咬又不敢咬，装腔作势的，啥也不是。来，给我，对，给我，给我，对，去咬！来，继续给，你给我给你表演才艺，关你什么事啊？给我，快点给我，Come on baby，快点给我吧！啊，给我给你表演才艺，快点的！你别看他，你看他干什么？他啥都不会，你给我，对，你给他干啥呀？他啥都不会，你给他都白瞎了，你给我，快点的！好啊，可让我找着你了！竟然在这睡懒觉，你看我今天不弄了你！跟谁俩的你？哎呀，哥们儿，我也是一时冲动啊，我再不敢了，快点救我，饶了我吧！就你们3个小东西，我就可以打你们3个！狗叫什么狗叫？有种上来啊，一起啊！有种一起！那别误会，我的意思是说，我主人松开我了，我想跟你们一起。哎呀，有一说一啊，这化完妆就是不一样。行嘞，你已经够漂亮了，你给我也蹭蹭，你看我这毛，冬季了，这都没什么光泽了，你给我蹭蹭啊！以后你也得给我化着点，你把我打扮的直直愣愣的，漂漂亮亮的，我出去了也给你长脸，是不是？这干啥呀？一天到晚的，手里拿话筒，屁股挂音响，一步还3颤悠，你这样下去可不行啊！啊，我跟你说话呢，咱家楼下投诉好几回了。嘿，你是有什么大病啊你？那个老婆啊，这孩子都生下来1个月了，那个我想看看孩子，看什么看？有什么好看的？又不是你的，不是我的，那这孩子是谁的？那不是我的，我全给你搂了。来，你过来，不是你的还能是谁的？那傻样！我告诉你啊，以后我就是这儿老大啊，你必须听我的，听到没有？听你的？凭什么？凭我比你个高。狗屁！我还比你毛多呢！你别给我动手啊！不想活了你！你先打我的，凭什么我不能打你？你以为我是谁？你是牲口！我去，你才牲口呢！儿子，看好了啊！妈今天教你回手掏，首先把这根腿啊，看到没有？把这根腿干嘛呢你？注意听讲，抬腿的同时屁股向上一撅，学会没有？你小子给我听好了啊！我今天先警告你，以后在我面前给我老实一点，别一天天给我嘚儿喝的，听到没有？听到没有？再有下回大巴掌就不是这个力度了啊！你记住没有？你记住没有？今天的饭怎么只有狗粮没有肉啊？你自己看看你的体重，你该减肥了。你现在都3高了，所以说你吃饭要清淡一点，不能老吃肉啊。哦，等于说你是为我好。但是我看着这个狗粮太干巴了，你们吃大米饭还要就点菜呢，你这让我怎么吃啊？这个，我实在是有点吃不下，要么你给我淋点肉汤也行啊，是吧？关键是这个太干巴了，就是一点食欲都没有，吃都吃不下。来，宝贝儿，来叫妈妈，给你好吃的啊！来叫妈妈。你给我闭嘴！你亲生的，我亲生的。就我这个技术，你们几个服不服？你们几个笨狗服不服？服就好。你们肯定谁也学不会。我们倒是想学呢，哪有你那么长的猪鼻子？走不走啊？还遛不遛狗了？6个狗3不一下午不一停的，就瞅个手机看。那手机里有啥呀？老 baby 呀，这喊半天了也没反应。走不走啊？你要不走把手撒开，我自己溜我自己去。来兄弟，跟我学跳舞啊，跟上节奏。左腿右腿，左腿右腿踢，非常好。右腿左腿右腿左腿蹬，这个踢舞简单，就这么2下子。咱们这个手臂舞要比他们那个稍微复杂一点，不过不要紧，我编了一个顺口溜，我保证你听完顺口溜立马就会。来，跟我左手右手一个慢动作，右手左手慢动作重播。哎呦，有效果！哎呦，还是我的脑子好使。嘴巴虽然够不着，但是我还有脑子，是吧？动了，真好啊！这个方法真好啊！古人诚不欺我，只要多动脑就能吃得好。
嗯，哎呀，又下来了。我真是个天才，真是人口一上马口岸，狗子穿衣不一般啊！这家伙打扮着一本正经的骑个车，还真有模有样的啊！要不是这尾巴摇了两下，我还以为是个人呢。北方这边的天有多冷，我就不多说了啊。不过你这家伙怎么穿上大庙啊，像个大灰狼啊？还有你这小子，把头转过来。哎呀，原来气质都是打扮出来的。就这顶82年的帽子一戴，那哪个大爷见了不得上根烟啊？兄弟们，天凉了啊，该穿秋衣秋裤了。虽然我这身行头花红柳绿的，但是你们真还别笑话我，这天凉了，知道吗？穿上衣服就是暖和。哎，谁穿谁知道。这有的急啊，平时一点都不厉害，但是就这么一打扮，立马自带杀气。你看这种唯我独尊的气势，你看给狗子吓的，大劲儿都不敢喘一个。但是有的狗子啊，他穿上衣服以后，那画风怎么就不对呢？这看起来怎么这么粗犷啊？酒肉和尚啊你！这穿的啥呀？袈裟呀！你这就更过分了啊！人家是穿的像袈裟，你这直接穿了点袈裟呀？那《西游记》说的没错，袈裟果然是你偷的。你挑着担，我牵着驴啊，不对，是马。我重唱啊！你挑着马，我牵着担。什么玩意儿啊？每个群体里面总会有那么一两个另类的。我知道鸭子走路会摇晃，但你也不至于晃得这么厉害吧？你这种性格用我们家乡话说就是二愣子。还有你这头猪，我严重怀疑你在刻意的扭屁股。你看看啊，这像什么样子？伤风败俗。瞅你这走路的姿势，我就知道你不是什么正经猪。大老远我就看你这狗走路怪别扭的，怎么感觉你跟个机器狗似的，走路这么僵硬啊？你看看这四条腿跟个木棍似的，你顺拐了。到底是富贵人家的狗啊，还没入冬呢就穿上秋衣秋裤了，尤其是他走路的步伐，这螃蟹没少吃吧？好家伙，这是有什么高兴的事啊？给你嘚瑟成这样啊？这小步伐，这小碎步，还有你们两个是一伙的吧？这啥步伐呀？啊，嘚瑟步啊！来，该你了，走两步。哎呀，不得了啊！这气质，哎呀，这最起码不得是个管理层啊？你看这走路的派头。哎呀，这高低不得是个厂长啊！这也不知道是哪个火爹给小区换上来这种旋转门，这下可把阿姨给害苦了。这急着出门了，半天出不去啊！得亏阿姨机智啊，爬上门跟着门一起转。皇天不负有心人，终于出来了。哎呀我的妈，东西又落里面了。咱也不知道设计这种门的目的是什么。这左边开门进人，右边还能同时出人。那个，我冒昧的问一句啊，这是担心老王没地方跑吗？有的时候真不能理解当时设计这个门的人是怎么想的。两个大小伙子就想上个厕所，捣鼓了半天门都没打开，一筹莫展，束手无策啊。当看到别人以这种方式进去的时候，俩人都懵了。很多人第一眼看到这个门，心里肯定在想，这个门有存在的必要吗？我很负责任的告诉大家，有。你从门进去就是客人，你从旁边进去那就是贼呀。有时候真理解不了外国人的脑洞啊！你说你装个推拉门不行吗？你整个这圆不圆方不方的东西，这门怎么说呢？不能说用处不大，只能说没啥大用。当铁皮门碰上大风天会发生什么？这平时10秒钟就能关上的门，现在10分钟过去了还没关上呢，隔着屏幕都能感觉到大姐的无助，心里那个气呀！